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先让我来和你们分享一个网络娱乐平台 Dragmore。 你们还记得前阵子流行的10元贩卖机吗？没错， Dragmore 就是一个类似10元贩卖机的网络娱乐平台。 OK， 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 Dragmore 网站吧。 OK， 我现在就进到来了 Dragmore 的这个首页，这边下面呢神秘箱子一览，就可以看到有很多不一样的箱子。 OK， 话不多说，我们随便先选择一个我们有兴趣的一个幸运盒子，比如说这个 iPhone Box。OK， 它下面这边会展示出来箱子内含物品，因为这个是 iPhone 的箱子嘛，所以这个箱子里面的幸运奖品全部都是关于到 iPhone 的。OK， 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就直接来抽一抽这个 iPhone Box， 在那个立即打开那边，看到吗？这个立即打开，然后呢，点一下，然后我上面的那个账户余额它就会扣我咯，现在变482块。这个是 Toy Smartphone， OK， 再来一次，然后你就看到我上面的那个余额就是现在变464块，因为原本是近500块的。我不信，真的中了 iPhone 12，真的 ，OK， 不用紧。我们先去看看我们该抽中那个 iPhone 12在哪里，按菜单，然后按你上面那个你的户口资料，然后你就在那边看到你该抽中的东西。我该抽中了 Toy Smartphone 2个，然后 Tetris Phone 2个，然后 iPhone 12 1个，我到现在还是不信。下面那边还有看到他写一个送货跟出售，就是如果你想要卖给别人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出售，然后你又赚回那个钱哦。如果第一次玩 Dragmore 的朋友们呢，在里面充值的话呢，你点上面那个青色的夹，你充值了过后，下面这边你会看到一个 Enter Discount Promo Code， 你们看到吗？你们在这个 Promo Code 那边，你们写 LEE100， 我会把这个 Promo Code 放在 Description 那边，你们去输入我的 Promo Code 之后呢，它就会给你额外的1倍的那个 bonus。 讲一倍呢，就比如讲如果你充值100块的话呢，它就会再额外给你100块，所以就是总共会有200块。还有一点非常重要，就是18岁以下的同学们请不要接触哦，因为这是18岁以上的哥哥们才适合玩的。 OK， 今天业配就到此为止，我们进入正片吧， Let's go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是3:21了，已经是下午了哦，他竟然还在睡觉，还没有醒，给你们看一下他。我们都已经要出去吃午餐了，他还可以在那边睡觉，然后那个被盖又这样爽，然后那个手在那边这样子。我问你，你还记得大约在1年前我们对小林做过什么事情？我给你一点提示，讲他的车撞 stepler。 啊，想不到，他车撞 stepler。 对，我们讲他的轮胎撞 stepler， 然后讲下车看他轮胎。哦，拆掉他轮胎？不是，在我家那边的公园，然后我们讲他的车撞。Join my gang today. It's been a long time. OK， 各位，就是如标题所示，那件事情已经发生了一年多前了。然后前两天呢，我就跟 Benny 在车上突然间看回这个影片，然后我跟 Benny 在车上笑到狗这样，很好笑。这次我要让这件事情在今天内再次的发生，可是我觉得好像计划不会成功啊，因为外面阴天。这样不是更好吗？OK， 我们现在终于可以出门，那个笑诶，他已经起来了，3个小时过去了，很猛哦。所以那个声音是进来的，我觉得应该是
叼这个东西啊。在我这个塞尔达亚这边。等一下，你先去看一下。现在就没有声音。现在没有声音。我在下雨。怎么突然间有这个声音啊？你的大牙屌这东西，我看是。工厂里面死掉。哎，我觉得你要放一个位置，给他去拿掉那个东西。放一个位置。停一个地方。是啊，我觉得是。我觉得要停一个地方。啊，这边旁边可以听吗？给他去弄掉那张纸，不然那声音很吵哎。什么？弄掉那张纸？在我这个塞，在我这边的打压。对啊，我前面一点吧。怎么会拉直吧？我们？因为这边有玻璃窗。哦，玻璃窗。玻璃窗。他坐在那边，没看到没？人家说没人打野。这边。啊，去拉掉，在我这个塞，我这边的呆呀。什么来的？干嘛？看一下。有觉得在这个画面感觉很熟悉吗？怎么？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，就是这个 feel 了，哇，这就是当年的感动，真的是听左磨牙，你知道吗？那张纸偏偏就在这个时候叼着他的呆呀，你看啊，连天也要 bring 到他，连天也要跟我们一起干嘛去做啊？他在哪里？他在哪里？孤单老人，可以冲，可以冲。你还记得这个感觉吗？还记得吗？走，我上车了，去吃哦，真的。上车。走啊，不要玩了，不要玩。哎，走了。不要玩了。嗯嗯。真的，走啊。啊！开门了，快点。开门了。快点啦！不要玩了啦！哇，走到这边来了，走了，哎，饿了，真的不要玩了。喂，还要走回上班号是吗？还要走回去上班号噻？那个方向是走回去的。喂，你不要自暴自弃耶，我们不会抛下你的，走上车。喂，我现在这样好像在帮你拍 MV 这样哎喂。喂，走了，不要闹改耶。我刚才那个动作，我还以为他踩到洞跌倒，你知道吗？喂，真的走了，肚子饿了，喂。喂，走了，真的走了。肚子饿了，快点，真的走了。影片很长了，走了。真的走了，喂。你要放一点 replay。喂，走了哎！他已经不是想当年那个小上车哎！喂，你怎么？喂，真的要回去上炮噻！好，回去上。早知道不要再来这边，妈的，很麻烦呢。怎么好像在做回我们自己一样了？我们肚子饿啊，还有因为他没有人吃。喂，上车了啊！喂，快点！上车了。你运动然后我们要去治疗，快点上车啦，拜托！喂 ，please 啊，喂 ，please 上车，快点 ，please！ 我躲龙你，我求你，我求你，快点上车！上车！真的啊，上车！
精神了啊，还要睡吗？油费等一下帮我贴一下。可以可以可以，你 claim 我公司。OK。我们是还没有吃吗？然后我们腿还不到，我们一定要上车，我们才能去吃。现在我们吃饱了。OK OK， 等他打完游戏。等他打完油，然后被你锁车吗？要是锁了，等他打完油，然后不要给他上车，我们直接是他直接走，然后这边也是很靠近上炮是吧？给他走回去啊，这样全走。不要上车，要上车，哎。OK， 我们再玩游戏，玩游戏。走，你看他，你看他。开窗，开窗，开窗。哎，你不是很想走一起上炮子啊？你走啊！